他们的。哦，养鸡的是吧？对。现在是下午6点钟了，视频刚刚做完，带小馒头出来放风。有人在海滩上放着蟹笼啊。晚上把抓的那个工具给做好，然后明天早上放手一搏。昨天回镇上没买到蟹笼，但是有一个妙招，就是用丝袜。这个建议还是粉丝给我的，在这里也特别感谢陈老师哈。现在就开始做了啊，塞几个瓶盖下去，这样把袜子可以撑点起来，但是重量又不会太重哈。然后这一块石头也扔进去吧，啊。制作完毕，赶紧走，放下去给他。你别过来，馒头。放好了，就这个刚才这个大水坑，这里一个，那里也放了一个。哇，这些渔船晚上都回来了，打着灯。哎，走了，爸爸来了。小家伙一定要跟爸爸出来。晚上就是一锅炖，然后前天哈。是昨天啊，昨天早上，昨天早上在市场里，这个村庄的早集里买的这条鱼，小馒头说很好吃，味道还不错。还有早上买的5只螃蟹吧，中午已经干掉3只，还有2只，对，晚上吃。馒头妈妈还说了，我们接下来的话，螃蟹就不要买了，因为连着2天吃了10只螃蟹吧，是吧？对，昨天5只，今天又5只，对。然后接下来就看我的。看我了，我要是能抓到就还有的吃，我要是没抓到的话，暂时就歇2天哈。对。因为螃蟹属于寒性嘛，吃多了也不好。一会儿差不多，现在几点钟啊？现在8点20，等一下9点钟，大家就跟着我一起去揭开谜底，看一下那个螃蟹到底会不会上钩哈。爸爸才刚离开了一会儿，这个被小馒头居然围成这样。围了个栅栏。分享一下馒头妈妈下午炖的这个椰子炖汤，椰子肉炖汤哈，特别好喝这个肉，这个汤，这个汤里面都有椰子的味道。对，我们还可以再买哈，怪不得他们说这个，他们本地人都特别爱吃，而且这个肉啊，嚼起来有一股那种嚼劲。我前2天在菜场买的那个我还被我扔掉了。这好吃的。我不知道它可以炖汤。晚上8点45了，小馒头和妈妈要去围观。在岸边围观，他们也是不放心我一个人过去。装备不能少，我这个头灯找到了，挺好吧？好，走吧。妈妈看着。这里，反正不要走过来啊。馒头，要牵了妈妈。要走过来。那块区域，哇，晚上那边渔船还在那边作业呢。晚上灯塔，哇，看见有没有鱼啊？好像没有哎。我们在那边，放在这里，看一下有没有。我勒个去，一个都没有，咋回事啊？那就我不牵了啊。虾哦。虾。不好抓的这个。又一只下来了，2只虾，看到没？对，虾。是安静，安静，馒头。不用，大螃蟹是安静。来了，大螃蟹来了。看到了没？看到了。看到了没有？刚才是退潮了，所以没有，因为水都没了，螃蟹它们肯定退潮了之后都，现在我们都放在那个积水里啊，它过一会儿应该会吸上去。因为刚才一直潮水在退，然后我放的时候那里还是有水的，但是潮水退了之后就放在石头上面了，导致螃蟹都没过来，它们退潮肯定都是
往有水的地方跑了嘛，哈，躲起来了。那等一下我们再过1个小时再去。刚才那只螃蟹，不知道为什么它已经抓住在吃了，然后突然又缩回去，我怀疑可能是小馒头你没有保持安静。你等一下可以保持安静吗？这样子爸爸妈妈才带你去。好。他后来很乖的哦。你说你让他趴着不要动，他就不动。他说：“妈妈，我很安全。”小馒头说有很重要的事情告诉爸爸，说吧，宝贝。就是我们打算在这里种好，然后我们现在是在哪里啊？在这夹缝这里。夹缝这是哪里啊？叫什么名字啊？叫做洮洲岛吧。对。这在最下面就是海南岛了。对。然后呢？我们的计划是什么呀？计划就是去，就是2个省过去了，然后再往四川这个方向，再过来到甘肃，然后就到了新疆。你做了2个省，我觉得这个已经是最快的路了。西藏可不想去，我太闷了，我可不想闷死啊！不闷的，西藏不闷的，爸爸开车过去不闷的。快！等一下，螃蟹把我们的饵料都吃光了，快去！爸爸会拿的，爸爸会拿着的，快！跑出来！你在旁边。别动！随便给我拿着，随便给我。手当心哦。再到一只。哦。别动，还有好几只。看到那里还有好几。看到了吗？快点安静，刚才好几只呢。这来哦，那个丝袜来掉了。那个是吗？那个不是哦。爸爸，我快把盖上，好凶哦！你很凶吗？有。别动。有啊。刚才抓到差点。馒头，你别下去干啥？啊，你这边我也上去了。对呀，妈妈就在上面。下去。什么的？我们走抓了一只。抓了一只。又抓到一只？天哪！看到吗？哦。爸爸又抓到一只。蟹脚断了吗？还是咋的？可能刚才被我标掉了。可能。小心。那桶呢？别动啊！哇塞！哇，太火了，要跑出来了。你们看一下，看到吧，馒头？两只小朋友。还有同一种品种的啊。同一种品种的，一大一小。你别手别抓它哦。它有茄子。当然啦。我可不想摸它。会被夹住的。对，你别摸它。晚上的战利品，小馒头。放在上面看吧。好，我们就放在这里吧。